身为忙碌的职场妈妈，我每次都买1个礼拜的菜，需要冷藏、冷冻、空间都充足的冰箱来帮我保存食材。好在最近入手三菱电机的冰箱，有双层冷冻库、上下分层的设计，大量采买也可以灵活运用。三菱电机这台冰箱有光能量蔬果室，橘光照射叶绿素持续增生，蔬菜有活力，营养不流失，还能延长蔬果的保鲜哦。冷藏库最常打开来冰东西，容量一定要大，分层分隔一定要多，才能方便分门别类摆好食材。2天内要吃的肉品，我会冰到超冰保鲜室里，这样下班回家不用解冻，马上就能烹饪，缩减准备晚餐的时间，对职业妇女超友善。重点刚刚说，这台冰箱有双层冷冻库，容量加大，冷冻食品、团购美食不用担心不够放。这台冰箱还有自动制冰功能，而且全部管线都可以拆洗，不会藏污纳垢。自动制冰功能实在太棒，夏天老公小孩随时需要冰块就能随时取用，小朋友喝冰凉的果汁也很开心。很多人问我冰箱怎么挑，我觉得看家里人口数、煮饭频率、习惯吃的食物类型来选择冰箱容量、冷藏冷冻比例，还有没有延长食物保鲜的先进科技。当然，冰箱外观颜值高不高，跟家里装潢是否搭配，也是我的考量哦。但对我来说，挑选品质有保障、售后服务好、节能省电的品牌也很重要。三菱电机是日系品牌中高品质代表，自然也是我的首选之一。我的三菱电机白色冰箱好美又好用，陪伴我们一家3口就是刚刚好。